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长相平平却总是演主角的男星，耍帅扮酷演美男，到底凭什么？过去看电视剧时，我们常发现剧中的男主角们无一不是风度翩翩、英挺俊朗的，他们的形象各具特色，无一不散发着迷人的魅力，令人难以忘怀。即便是剧中的配角也足以让人眼前一亮，然而如今主角的表现却总是令人感到有些失望，难以用言语形容。这让人不禁感慨，角色之间的差距真是越来越大。他的外貌并不出众，却执着于扮演英俊男子。尽管他极力展示酷帅形象，但难以感受到一丝帅气。他的表演风格似乎与角色形象不太相符，显得有些生硬和不自然。观众们反而感到尴尬的头皮发麻，对于内娱的选角方式感到困惑不解。这种选角方式确实让人摸不着头脑，无法理解其背后的逻辑和标准。有些男明星的相貌并不出众，但经常能够出演男主角，这可能是因为他们的演技出色，或者有其他方面的才华，让导演和观众对他们青睐有加。程毅虽然在外貌上并不惊艳，但他凭借着扎实的演技成功塑造了许多深受观众喜爱的帅哥角色，展现出了不俗的表演实力。记得网上曾流传的一张早期照片，那时程毅和陈晓并肩而立，程毅还是陈晓身旁默默无闻的配角，尚未展现出日后的光彩。两人并肩而立，差异一目了然。陈晓的面容清秀俊逸，五官立体分明，显得格外出众，与旁边的人形成了鲜明的对比。程毅在旁，容貌显得颇为平凡，面色偏黑且脸庞较为宽阔，与群众演员的外形相差无几，并未显得特别出众。过了几年，他竟意外地升至了男主角的位置，让人惊讶。不过，仔细观察，他的颜值似乎并未有太大改变，依旧保持着那份独特的魅力。尽管化了精致的妆容，身着精美的服饰，但其效果只是有限的。当镜头拉近时，人们还是会发现其平凡之处，因为真正的美丽并非仅在于外表的装饰。与内娱中那些浓眉大眼的男星相比，他无疑是淡颜系的代表。然而，淡颜中也不乏众多帅哥，各有千秋，魅力各异，展现着不同的风格与韵味。程毅的五官虽非惊艳，却也自有其独特之处。脸型虽非完美流畅，却也别具一格。眼睛虽小，却闪烁着独特的光芒，嘴巴虽小，却流露出别样的韵味。他的外貌并不出众，更糟糕的是，身材也并无过人之处。虽然古装服饰能在一定程度上掩饰这些不足，但整体上仍显平淡无奇。在现代剧中，他身材较小的特点往往暴露无遗。然而，尽管条件看似普通，但自流离后，他依然能够频频担纲男主角的角色。这些角色都有着强大的实力和出色的外貌，后来又出演了王权富贵一角。在动画片中，王权显得高大且带有一种青春气息，与程毅本人的形象相去甚远。剧中的帅气场面往往伴随着大量吐血，美强惨的形象始终如一。虽然他的颜值并不出众，但演技却相当出色，这一点值得肯定。至少能够保持表演的连贯性，不论是情感戏还是其他类型的戏份，只要角色塑造得当，通常都能获得观众的认可，从而在演艺圈崭露头角。相较于那些仅凭颜值、表情夸张的男明星，精湛的演技显得尤为关键。这或许解释了为何尽管他外貌普通，却总能担任男主角的原因。刘宇宁因颜值普通而备受嘲笑，但总能在古装剧中出演美男角色。尽管外貌并非出众，他仍凭借演技和角色塑造赢得了观众的认可。去年，
电视剧《一念关山》播出后，让观众对她的颜值有了更加清晰的认识。她并非倾国倾城，但也绝对称得上是有特点的存在，让观众留下了深刻印象。与内娱其他小鲜肉相比，她的相貌确实存在一些差异。其他艺人通常拥有大眼睛和高鼻梁，而她在这方面的特点可能并不那么突出。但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独特之处。她的眼睛相对较小，甚至不及眉毛的宽度，如果不刻意睁大，几乎难以察觉。她完全可以被称作是属系艺人的典型代表。虽然她的眼睛偏小，但小眼睛的人也能有帅气之处。然而，其他五官也并不特别出众，鼻子和嘴巴也并未展现出特别吸引人的美感。她最大的特点是偏爱扮演古装美男。然而，即便借助滤镜、美颜以及精心设计的服装和化妆，她的颜值也并未有显著的提升，仍然保持原样。在与其他男演员的对手戏中，她的颜值显得相形见绌，确实有些不尽如人意。对于作为一部剧男主角的她来说，这样的表现确实让人有些难以接受。剧中人物设定是个英俊潇洒的帅哥，台词中透露出满满的自信。然而，如果仔细端详这张脸，便会发现这样的设定似乎与形象并不完全吻合。很多网友纷纷尝试制作换脸视频，将各种古装美男子的形象应用在他的装扮上，结果发现效果出奇制胜，颜值瞬间飙升，简直帅气不止一点点。与赵露思的新剧开机，两人现场照片呈现鲜明对比。一人肤色白皙细腻，宛如新生，另一人肤色稍显黝黑，面部略显皱纹，展现了不同年龄段的风采。然而，相对于她的外貌魅力，身高也是她的一大长处。她拥有190厘米的魁梧身材和修长的大长腿，整个身形都能将女主角温柔地环绕其中。她的仪态并不出色，剧中甚至有驼背现象，行走时并未显露出190的身高优势。若想在古装剧中表现更佳，还需加强对仪态的锤炼。尽管有人评价她颜值平平，但她主演的古装剧却源源不断。每一部剧都塑造出英俊潇洒的美男子形象，角色设定深受喜爱，且武功高强，每部剧都能与美女演员搭档。丁禹兮的长相被很多人认为与小夫相似，但她却能在众多影视作品中频繁担任男主角，展现出强大的演技实力，深受观众喜爱。多数角色仍以男性为主角，且设定多为英俊帅气的形象。不过，对于丁禹兮的外貌评价，她的颜值显得相对平凡，并未突出其特别之处。尽管她拥有一双大眼睛和浓密的眉毛，但面部线条较为崎岖，导致在镜头前显得不太自然。她确实给人一种猴系艺人的感觉，这在镜头中表现得尤为明显。不过与吴磊、王鹤棣这类以浓眉大眼为特色的男星相比，他在面部轮廓和整体气场上确实显得稍显逊色，显得没有那么出众。在剧集中，他并未担任男主角，更像是男主角的随从角色。因此，有些观众甚至将他与知名网红毛毛姐相提并论，觉得两者颇为相似，确实会让人感到有些突兀。回想丁禹兮早期参演的作品，她的外貌确实吸引人，尤其是那双好看的眉眼，一眼望去便觉得是个帅哥。然而，该剧确实在视觉吸引力上有所欠缺，角色缺乏足够的魅力。除了颜值之外，其身材也显得较为普通，难以引人注目。在盔甲和较为宽大的服装映衬下，她的气势明显减弱，肩膀显得过于狭窄，仿佛无法支撑起那身衣物，整体给人一种稍显弱小的感觉。在电视剧《70吉祥》中，尽管剧中的服化道设计相当出色，但演员的身板似乎并未能完全展现出角色的形象，使得角色的呈现略显欠缺。
尽管他的颜值不算出众，但他却持续地接演男主角的戏份，从未间断。他更是成功演绎了备受喜爱的小说《黑莲花》，获得了广大观众的喜爱。书中的男主角形象娇美到让人难辨雌雄，散发着青春气息的少年感。相比之下，即将迈入30岁的丁禹兮与之相配似乎并无太多相似之处。这选角方式确实有些出人意料，不同于常见的做法，这样的选择方式确实让人感到有些意外，但也许正是这样的独特选择，能够带来不一样的效果。龚俊在剧中的表现与现实生活截然不同，他能够自如切换角色，展现出不同的魅力。无论是戏里还是戏外，他都能保持真实自我，深受观众喜爱。出席活动的他，因拥有出类拔萃的身高和清秀的眉眼，吸引了不少人的目光，让人误以为他是一名颜值出众的帅哥。他的形象令人印象深刻，备受瞩目。在剧中，他的短板显露无遗，特别是当他开口说话时，原本营造的帅哥形象瞬间消失无踪，令人感觉与预期相差甚远。他瞬间变得普通了，脸部轮廓变得不那么流畅，嘴巴稍显突出。至于演技，也并没有令人惊艳的地方，整体表现平平。他的颜值并非适用于各种造型，有刘海时加上适当的打光，还算得上帅气。但一旦露出额头，他的五官就显得比较平凡，不再那么出众。这张脸在剧中的镜头下显得并不太合适。近年来，除了《山河令》中的表现较为突出之外，其他作品的角色塑造似乎并未给人留下深刻印象。他演了多部男主角的戏，但并未引起广泛关注。尽管如此，他仍然继续接演男主角的角色，展现了坚韧和持续努力的品质。观察如今的选角演员阵容，确实可以感受到，相较于过去，曾经涌现的帅哥数量更为众多。这种变化让人不禁怀念起曾经的演员风采。剧中的反派角色已经足够令人瞩目，以往观众在剧中还能数出几位帅哥，但如今在剧中却难以找到太多真正引人注目的大帅哥了。